欢迎收看90后在一楼150平小院里养鸡种菜的生活。连上了2天雨，我新买的三角梅花花都快钓完喽。等钓的差不多了，再修剪一下枝条和花梗。这花钓鱼缸里感觉还挺好看的。上期好多粉丝宝宝问为啥不买小点的三角梅自己养大，我有小的啦，有几棵已经养了1年多了，都长大了。最近想养几棵大的，大树和小苗没起来的感觉真的不一样。目前大中小的三角梅都有。这墙上的杂草又该修剪啦。前段时间天热长得好快，现在凉快了就不咋长了，一个冬天可能就修剪一次。这边的狗树叶又长大喽，等上边没啥杂草喽，我再上去想办法彻底除一下，免得老是修剪挺麻烦的。天冷了，花园里过段时间就没花花看喽，等明年花花们全开喽，应该会很漂亮。这顶上的太高了，够不着，过段时间上去的时候再弄。干完活儿洗个澡，舒服多了。近期头发养得还挺不错的，继续用这个舒宁百瓶，里面添加了双白防脱因子，防脱又固发，比普通防脱洗发水只含有侧白叶的防脱效果要好得多，成分也都是雨宁植萃的，用起来很安心。坚持用了一段时间，掉发明显改善了，把头皮养好了，头发自然就好喽。之前有宝宝说我这绿壳的是鸭蛋，它是鸡蛋不是鸭蛋哈。这只小黑专像绿壳蛋的，听说绿壳的营养更高些，所以就养了一只黑鸡。上次不是把小春花的蛋全给它捡了，有点不高兴嘛，这给它安排了2个实心的，烤的哐类这种，这下应该没问题了吧。今日份收获鸡蛋6枚。这锅锅头还有一颗卡亚塔，来的时候是光杆，现在已经长枝条了，还在养。给你们看下我10天前种的草莓哈，不止出嫩芽了，还出花苞了，是不是过段时间我就有草莓吃了啊？每棵都还好好的，一颗都没挂。用草莓种植土和田园土种的，都长得还行。忙活了半天，准备做午饭啦。中午就我一个人吃简单点，烧点水煮个面对付一下。又出来摘点葱，刚忘记摘了。自己种点蔬菜什么的还挺方便的，想吃的时候随时都有。水烧开了，拿袋面煮上。这个面不要煮太久了哈，刚过芯就可以了，煮久了会坨。趁煮面的时间，赶紧把调料备上。把面捏出来后赶紧和转，然后再把芽菜和花生碎这些放进去，一大香喷喷的面就好啦。外面又下雨了，今天在家吃。这个面家里经常都有备着，不想做饭的时候就煮一包，挺方便的。来，你们先吃啊！面吃完了，再来吃点水果。去年花园里的沃根吃不完，今年没接上，就只有买来吃喽。哎呀，看到都流清口水，也不晓得酸不酸。来，你们先尝一会儿。咦，包酸不甜，哑巴都要给我酸脱了，不吃了。还是在这儿躺会儿安一些，你好好瞌睡。一会儿晚上约了朋友要出去吃饭。给你们看下外面的雨哈，下得踢踢踏踏的。不过我挺喜欢下雨天的。好啦，今天就这样吧，下期见哟，拜拜。